这一次真的是得了这个 Omicron 之后呢，我才知道什么叫做喉咙痛醒。这一个我整整吃了2大排，而且才圆而已，解救了我的喉咙。嗨，大家，我是 Jamie， 今天是6月2。明天就是我可以出关的日子，惊奇的今天，我还在水深火热的确诊之中。哎，这一切真的是来得太突然了。一开始呢是很像着凉的状态，我就怀疑说，我是不是有点胃像发烧那样，有那种肌肉酸痛，是我脊椎侧弯开始痛起来。我说隔天要去预约复健，会有一种。好像说不上来，怪怪，也不是痒，有一种我觉得自己免疫力比较不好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我那时候就已经在狂吃喉糖，到后来越来越确定，是因为发现开始有这个低烧的症状，我大概就是在37.5上下左右，一次都没有到38，但是一直都有在这之间徘徊，森那种感觉，就有点像找到凉，才开始喉咙一直有越来越痛的趋势。开始呈现一个剧痛的状态，真的是剧痛，没人胡乱。我非常的庆幸，是我目前已经康复了，因为我已经快筛阴了嘛。到现在我是都没有那种咳嗽的感觉，都没有咳的，对，不要铁齿，现在是到现在也都没有想咳，这个是比我想象中还要好很多的。第一个就是杏辉的喉舒乐，它有消炎的作用。等到我开始真的喉咙剧痛的时候，一直到康复，我是整整吃到这2排。而且这一包在药局买才100元，里面它有4大片，你就是可以喉咙痛的时候狂吃。我常常是很痛的时候都含着睡觉，隔天起来的时候马上要开始痛的时候，真的是要再补一片。大推，如果你还没有去家里，至少要备着，疯狂的补充维他命 C， 自己就是。挖那个肉啊，然后自己用手这样压，然后加一点蜂蜜或什么的，就是狂灌泡定那种喝，再搭配这个维他命 D3 也是非常好的哦。这个就是让我的身体比较快复原。喉咙真的很痛嘛，我每天早上也没有什么食欲吃东西，就很推荐是桂格低基金这一整包，我也是每天早上的倒到杯子里面，用那个电锅再加热的喝下去做第一餐。另外呢，我觉得这个知道大家在 Seven 一定都有看过，因为那时候喉咙真的很痛，你就没有办法做很多咀嚼的，也会没有什么食欲。那我觉得喝这个也是非常的方便，效果也不错。我一开始的时候都是想说以清冰箱为主，做一些原型食物也会比较健康。有2、3餐我都自己煮番茄蛋花汤，那因为它有丰富的，它有蛋嘛，又有番茄，还有葱，就这几个都是对身体还不错的。我大概好像是到确诊第4天的时候就比较有食欲了，就很想要吃炭烤。我那朋友就说：“你不行，这时候是不能够吃那些会让你身体发炎的。”那我真的是要感谢他有这样提醒我。所以那时候的话，就是吃奇异果、苹果啊，还有柳橙这种东西，也有加速我快速复原的抵抗力。推荐大家也可以买一个血氧机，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家，更需要做一台这个备着。像我现在97，对。记得是95以上，是一个还不错的数据。最后呢，提醒大家随身携带酒精喉片，这样子你喉咙有什么状况的时候，保持滋润，也不会比较容易让这个病毒入侵。每一天呢，都要有补充维他命 C， 还有充分的睡眠。最好呢，也可以维持运动的习惯。即便确诊呢，也可以赶快好起。希望我们大家都能够挺过这段时间，加油！嗨，大家，我是 Jamie。